起来，冲凉之后哈，再放进去，再放进去有料，像千里就这样子。玉米那个新米露要另外煮就对了，是像粉圆一样。对，这是我第一次做芋头西米露。好，录影当中哦。给奶那个超商就有了。那个什么家乐福现颜色人家都有在卖。但是你们要买对一个牌子哦，因为其他牌子会加漂白剂什么的。哪一个牌子？你有买过？你要告诉我。把那个照片卖给大家。什么东西会加？那个他说要买一个椰奶，有的也有加漂白剂。哦，那西米露也是在那个也是超商买的。对，有加漂白剂。我买2包。有一家不会，有一个牌子不会。OK， 我们现在这样子 OK， 好。我跟你讲啊，等一下这边还有那个南瓜粉蒸排骨。粉蒸排骨。哦，南瓜粉蒸排骨。天哪！那个老板，你偷学什么？老板娘说中午我要站在哪里？然后来，但是我们要求11点。你这样拍得到？你是拍我们对不对？对。你是拍人还是拍动物？啊？手洗手谁的电话？手机呀！等我一下。3斤这样就够就大概几瓣，我数数看好不好？我的啦，3、4、5、6，这个7、8吧，7、8个10斤的吧。这3斤。3斤，他说示范3斤，大概是7到8颗。7到8啊，这边现在是10斤啊7到8颗，就一小把啦。那10斤的话，大概就对半啦，再一半，没有一半左右。这3倍啊，10斤是3倍多啊，下次要做乌对不对？就是，我要是做1斤，我就只要几颗就好了。对，1斤就几颗。你带10颗好了啦，3斤给它弄10颗。好，真的谢谢。哎，10斤弄到10颗啦。10斤要用不是啦，就是以3斤为主嘛。对3斤啦，3斤弄10颗啦。就是一般家庭的食量来讲，就3斤嘛。7到8颗大小。对。你要用10颗也无所谓啦，大概有10颗左右啦，嘿。原则上，你们如果说没有用1斤的话，也要多的。那1斤那是没有几颗啊，1斤我刚刚算过了，54个豆干呐，54块豆干一斤，我昨天算过，1斤大概54个豆干。你豆干要去哪一家买？随便的，我这个是叫那个长江龙，因为它都比较新鲜，都当天拿的，所以我是叫哪一家？长江龙，我今天当天帮我拿。不过它的量都比较大。所以随便啊，豆干没有特。现在豆干都不知道哪一家，因为现在的东西都。不知道，因为长江龙弄哪一家我也不知道啦。所以英华你的八角是先就是洗过，我一定要洗过之后还沥干，那个吗？现在都是10斤的量吗？对。我记3斤的。对。3斤就10颗。好，原则上我会加点辣椒。但豆干要多？刚穿上3斤。你现在就这样嘛，你这样讲。3斤是10颗的八角。豆干是量多少？就3斤啊。3斤哦，就3斤豆干。3斤搞错了。那你3斤是什么？大蒜。当然3斤大蒜。没有，豆干3斤，下蒜1把，一手约1把手，然后要多。这个是实际的分量，不用，这个哈随意不加也 OK。这是一豆家的辣椒的计算器而已。辣椒煮饭的，我没有煮饭。辣椒多少？可以随意加可不加，一般是没有加。一般没有加，一般是辣椒随意。照个人的接受度。对 ，OK 好。随意可以加辣椒粉吗？认真的学生哦。最后吧，辣椒粉应该是最后再加，不要这么。你要加辣椒粉也可以，辣椒酱也可以，我也曾经加过辣椒酱。对。好来，所以辣椒随意哈。对，辣椒随意。我也加过辣椒酱。开始煮了啊！我来拍开始煮了。来，原则上哈，我们3斤是1碗嘛，那天我那天有啊，那边材料上面有写1碗油，但是原则上我不会加到1碗。你是摄影对不对？原则是一半吗？没有啦2/3。大概我都会加这样子而已啊。8分满。8分满。所以你看我今天10斤是3倍多了哈。原则上这个无所谓，这个我觉得没有说很斤斤计较。这个油少一点无所谓，因为那1碗你看我都没有加到1碗。
然后我们把现在放多少？蒜下去爆香。油放多少？3碗。蒜爆香。原则上哈，我的油没有放那么多啦，我就放8分满。你说这个我放3碗哈？他刚放3碗。油，我每一个都放8分满而已，没有放到全满。蒜头爆香。蒜头爆香。然后再放什么？还没，我让它香气出来再放。我习惯这样子啦，我习惯让它香气出来再那个。对啊，本来就是这样。抱歉。用2砂。哇，这蒜头一阵很香。香气出来了。对，原则上我会。香哦，还要爆香啊。我这边都没闻到。大火爆香。因为它油够多，如果你油不够多的话哈，你油多少？1碗。没有，就是3斤1碗啊。这边我知道这边10斤3碗，这边其实没有啦，我这边大概只有2碗半而已。我记得我这边大概只有2碗半而已。爆到它那个，我习惯了，看每个人习惯。有些人像那个谁，周妈妈等这样子他就忘了。他每个人习惯啊，我习惯到它有点变色，对我喜欢放它有点，对我喜欢那个蒜香才会出来。我喜欢我炒菜都一样，我也是啊。我都喜欢让它小心你的后面是这个。我上次就这样被烫到。对啊，你要小心。放那里好危险哎，真的。不要急。不是，因为可以拿去那边的，我怕你们那太热。还是要拿过去，我要不要拿过去？他现在就正在蒸。放地下好了，要不要放地下？不要，会地上，要去注意。放地上会动一下。拿过来一点，拿过来一点就不会那个。你小心。哇，大火哈，大火爆还是中火爆？看你的油量，看油量。其实你们如果在家里怕它一块烧焦，你就用中火爆就好。对。因为这里油够多，量够多，所以用大火。如果不够的话啊，对那个。加油了。原则上我会让它变到有点干嘛？有点这样有点变色了，有没有？你要爆到什么程度？再疏一点，还不够疏。对。但是我会让它全酥，因为等一下我还要放那个辣椒下去。OK， 大概这样子，我有点大概这样子。就是有点微黄了，有没有？亮亮的，有点透明状的感觉吗？不是透，有点黄，微黄，就是有点颜色恰恰吧，颜色有点变这个，有没有？不是那么白了，有没有？它已经没有那么白了，有没有？你看它这边有没有？刚才这样有没有？OK， 边边这样。小心哦，你们小心哦。好，来放入八角。放入先放辣椒，有辣椒的就先放辣椒，放辣椒，有辣椒先放辣椒哈。你看辣椒放进去的时候有没有？它其实越颜色越深了，对不对？OK， 好。没关系，是我。然后下八角像他们来做哈，像这方面他们做是所有的酱油什么都加进去之后，最后就只放豆干。我习惯豆干先炒一下，让它先入味一下。就是我喜欢有这种香气啦。像他们家做，它现在里面是这方面那种有没有？有蒜头豆干，什么都是加上去，有没有？还有辣椒。然后豆干就在这里八角还没下去，对，下了。八角下了。它那个辣椒也下了。它先蒜、辣椒、八角。我习惯哈，让豆干再去翻炒一下。豆干对不对？翻炒，放豆干翻炒。酱油还没有。酱油要等稍微比较熟一点了。其实没有，像周妈他们是把酱油、把那个米酒什么，通通都倒进去了，一锅卤那个卤汁在那边了，才放豆干进去。
哦，它是先煮好卤汁就对了。就卤汁都调好了，再放豆干。会先稍微炒一下，让它香一点。对，所以每个人的习惯不同啦。可是我觉得银华这种高度，可能炒到熟也会很酸吧。所以没有，你看我店一个炒，你看，对，你看我好聪明哦。店吗？还是平常都跟着我的店呐。好了，赞。因为他台子，他说，因为他台子，他说，如果我台子做太低，我切菜不方便。哦。但是问你，我台子做高，我的锅子大，我不是应该小锅子有没有？我就不方便说这样，他做一个台子给我，让我炒菜的时候，这个活动的，我炒菜的时候我就它可以推进去啊。是吗？没有，就这样子，我炒菜我就这样炒啊，我切菜我就下来这边切啊，它就高度就刚好啊。哦。难怪会觉得自己像大厨一样，因为在那上面。所以火都不动，对不对？火的大小不动。对，没有，现在目前都可以。一样，中大火，对，不动。感觉是中大。对，因为我可以用大火，你们在家里头怕的话，你可以先用中火，就是中大火。火不动。所以原则上我会这样子翻炒汤啊，感觉上有那个入味吗？这个我有入味，这刚刚有些点香气，我习惯了。有些人像去买卤汁有没有 ？OK， 不要放酱油了哈。酱油也是1斤，不3斤1碗。 3斤是1碗，就跟那个对的比例是一样的。油糖什么都一样，都是1:1。那如果油是8分满，酱油8分满吗？随便，这个好，我习惯油跟酱油会比较少一点，每个人习惯不同，就是其实这个比例是这样子你也可以用少一点，我可以自己调，对不对？对，我通常习惯我盐糖酱油我都习惯用8分满而已，那我会那我这样怕汁不够，很容易就收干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会米酒加多一点，因为米酒最后对。好，糖还没进去，对不对？糖还没有。OK， 糖，你们可以用也是1碗吗？8分。银两是1碗，但是原则上我都会用8分啦，看你们啦。好，再加米酒哈。所以酒是1碗。酒1碗，原则上有时候我要如果我想要让它久一点的话小秘书，我会很乱。来，我的酒会多一点。所以可能1碗再多一点吗？就看你想要让它煮久一点，你可以再多一点。正常是1碗就对了。好，你先写正常比例的，好，然后你们自己再去衡量。好，因为不放水就会放酒。有点乱，对，整理好就包你好。整理好就放那个文章上面。然后，因为我刚好有沙茶粉，所以我可以加点沙茶粉。可加可不加？对，因为有时候你们不好买，我是跟过人家买的。对啊，我们也是用这个看一下。对，因为稍微在你买一包哈。放了酱油刚放，酱油放也是都是1碗。酱油、糖、米酒都是1碗，正常都是1碗。酱油、糖、米都放了吗？都放了，都是1碗。但是原则上我会把那个这是什么？油用少一点。沙茶粉。对。这要放多少？大概3斤的话，就一汤匙这样子。一个铁汤匙。对。我们大概给你们酒、糖、米，这个都对啊，然后就放着让它卤。来，你们大概买得到沙茶粉用，买不到就那个，因为你看你们这样一包有没有？你们根本用不完。对啊。
如果你们待会要的话，我一定给你。一些的，所以你用量就是你师傅给的那样子就对了。对。那用沙茶酱可不可以啊？我也用过沙茶酱，我也试过。哪一个比较对味？粉吗？粉，因为沙茶酱，因为它毕竟有加工过的东西，所以3斤的话哈，就大概这样子啦。3斤就是一匙，一大茶匙。姨妈，我们帮你的那个西米露想到一个好方法。好。你有那个塑胶袋吗？大约在15到20克之间。有啊，什么样塑胶袋？15到20克。帮你打包起来15到20。然后每个走都带一包。好，可以啊，可以 ，OK， 可以，太好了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太好了。可是我们要塑胶袋。好，我等下给你。还是继续拌炒，对不对？对。就把均匀，把它那个所以像这个材料都沙茶粉有没有哈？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啦。我刚3斤多，所以把它全部炒匀，有没有？你说全部炒匀，因为炒匀之后，等它滚了就要关碎小火了。就是卤的时候。对。而且没有那个肥料是要小火来卤。所以你看这个没有水，有没有？比例有，好吗？对。调过。对，所以在我里面就被升等这样子。真的。所以一般来讲哈，说1碗有没有？通常我的水跟酱油有没有哈？不是水啊，油跟酱油我都会减量，还有糖。我会酱油糖，我都会减量。然后我会在那个什么米酒，我会把那个量增加在米酒上面。就是油、酱油、糖减量，然后米酒多量，就多一点点这样子。对，就是把你减的，我会把减的加在米酒上面。米酒多。其实为了让它延长炒的时间，对不对？对，只是延长它那个炒的时间而已。所以你不加也可以，你就这样够了也可以。要把它搅拌好之后就盖起来就可以卤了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就是不时过来就多久？它是2个小时。大概像我昨天那2个多小时啊。用小火对不对？很小，最小的火，这个卤多久就没有一定，你卤越久，它就是越入味嘛。你可以半个小时大火，半个小时就解决啦，但是你就是不入味啊。那剩下你也卤一些什么好吃的鸡腿啊？对不起啊，周妈剩下那么多汤汁有没有？我卤那些完全没有剩汤汁哦，我全部把它吸收喽。周妈是，所以周妈的颜色比较白，有没有？它还没有卤到全部收汁就捞起来，所以它很多剩很多汤汁。之后要等那个汤汁滚了，煮滚之后才转。煮滚之后就管最小火。最小火。要煮滚汤。不是，因为现在东西嘛，你不让它滚的话，你不够了，其实你时间要很久啊。然后也要适度要来翻。对，你看时间就会翻。对。现在还没有。所以没滚之前就一直翻。没有，是均匀拌，是让它均匀而已。它等它滚了之后就小火。对。你看它快滚了，有没有？卤鸡翅。鸡翅可以用在这里吗？这个酱是可以卤鸡翅吗？也可以吗？可以吧？没试过。可以试试看呐，其实你们可以试试看呐。那你有卤鸡翅的？我鸡翅我不是用这样子，我会用鸡翅，我用葱姜蒜跟八角、辣椒去爆香，我会加那个姜跟但是我没有加沙茶粉。爆香之后，然后鸡翅对，然后我再葱姜蒜一样酱油、米酒、糖嘛，这个都是必备的嘛，就是卤鸡翅我葱姜蒜、辣椒、八角，去爆香，爆香之后鸡翅一样烫过嘛然后看你要不要再去炒过，像我的习惯去炒过，那不习惯炒过用卤的就可以了，但我习惯炒过之后，我会加酱油跟蚝油跟米酒水，拿去让它卤的差不多，我一样会卤到收汁起来之后，可以撒点芝麻，白芝麻，我会加个五香粉，卤鸡翅我要加点五香粉，我会加点蚝油跟酱油不要加很多，因为怕太咸，所以我加蚝油或油膏跟酱油，然后起来让它收汁的时候有量的时候再撒点芝麻。所以像滚了对不对滚了，你这样滚了就大概可以就要关小火了，然后不时的过来再拌炒，然后时间约2个小时这样子。大约管到收，我拿错盖子。不时的搅拌。平华，你等我一下。好。
等我一下，那个盖子要盖上去的那个样子哦。盖子盖上去。来，定格。有点暗。再来。靠近一点点。也是面向这个那个有点像我的感觉。对，这样子。好，盖起来。好，关小火。关小火，时间因为2个小时吗？就是要过来拌炒，反正拌到它收汁。对，算小火了吗？不够小哦。不够小。好，可以。等收汁，等没有啊？要不时过来对，不时过来搅拌，然后等收汁嘛，对，就可以关火了。对。好。樱花那个塑胶袋。好。收汁就好了。不断翻看等收汁就可关火。塑胶袋来。